国际气象资讯啊，我们先来看到巴西里约受到热浪的影响啊，现在温度是直逼38度。不过当地人他们有新的消暑方式哦，他们就在晚上的时候呢，跑到海边游泳。透过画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将近是有上百人全部都聚集在海边，享受夜晚的凉风。巴西的国家气象局也表示啊，这一波热浪将会持续下去，预计明天的温度呢将会来到39度左右。那不过这是南半球的状况，但在北半球的台湾可就不一样喽。这几天呢，受到寒流的影响，普遍低温都是来到10度以上，而且提醒大家，在周五晚上啊，有入冬以来最强的寒流报道，包含礼拜六、礼拜天这2天，北台湾都是偏比较湿冷天气，中南部来说的话呢，则是干冷的天气形态哦。而且这波寒流呢，可以说是入冬以来最强的一波。北台湾1000公尺以上的高山，像是大屯山还有七星山，其实都有机会可以看到下雪。那至于在今天的温度上面来说，清晨还是普遍温度比较低哦。透过了下一张图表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像在今天清晨低温，北台湾是来到了10度、12度左右。那至于在苗栗呢，今天清晨温度是最低的，是只有9.4度而已。台南呢，还有在南部地区，清晨低温也是来到了10度、11度。白天高温回升的幅度也是有限，像在北台湾来说的话，白天高温只有18、19度。再度提醒大家，入夜之后呢，温度也是蛮低的哦。而且到了明天晚上，有入冬以来最强寒流报道。到时候啊，温度又会再往下看。不过最近这几天的降雨方面又有哪些变化呢？透过了定向降水预报图带大家了解哦。那提醒一下，其实呢，包含今天、明天2天，主要的水汽都还是集中在迎风面这些地方，包含桃园以北啊，还有北海岸跟宜兰，容易会有一些飘雨到局部阵雨的发生。到了下午晚上时间，东半部的雨势开始比较明显一点点，包含花莲、台东，还是容易会有一些飘雨上面的机会啊。那至于在未来几天降雨方面呢，也都是主要集中在迎风面的这些地方。礼拜5呢晚上寒流南下，再加上这几天呢水汽比较多，所以北台湾东半部地区都是湿湿冷冷的天气。周末时间来说的话，主要的水汽呢也是集中在北基，还有东半部的宜兰、花莲，容易会有一些飘雨的局部阵雨的发生。来看看这一周天气啊会如何做变化。再度提醒大家，明天晚上寒流南下，到时候呢包含北台湾东半部地区都会是湿冷的天气，而且这波寒流会一路影响到礼拜1的清晨，像是各地区的低温几乎是只有7度、8度而已。中南部朋友呢要留意哦，都是偏比较干冷的天气。下一波寒流减弱的时间点是在礼拜1的白天，水汽慢慢减少之后，白天的气温呢才会开始跟着回升。来分析一下这一周温度上面的最新变化了。再度提醒，入冬以来最强寒流报道的时间呢，就是在明天。明天晚上之后呢，一路到礼拜1的清晨，尤其在北台湾空旷地区，低温只剩下7度、8度，而且呢这一波是偏比较湿冷的天气哦，在北台湾1000公尺以上的高山都有机会可以看到下雪。中南部朋友则是要留意啊，尤其到了礼拜1的清晨之前，都是偏比较干冷天气形态，一样低温呢都是在10度以下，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注意保暖。那至于这波寒流减弱的时间，就是落在礼拜1的白天，温度才会开始逐步回升。再来分析看看北台湾这几天温度上面的最新变化，提醒大家，明天晚上受到寒流的影响，温度呢又开始往下探，而且北台湾水汽比较多，都是湿冷天气，空旷地区低温只剩下8度、9度而已。礼拜1的白天之后，温度可以回升到19、20度。中南部朋友大家也要特别留意哦。来看看中南部这几天温度上面的最新变化。那提醒大家尤其到了礼拜6、礼拜天清晨晚上，受到寒流的影响，中南部呢清晨晚上低温也是下探到只有9度、10度而已。一路来看到礼拜1的白天之后，寒流减弱，温度开始逐步回升。再度提醒大家，礼拜5呢会有这个入冬以来最强的寒流报道，到时候在空旷地区低温只剩下7度、8度而已。北台湾都是湿冷天气，中南部呢则是干冷天气形态，提醒大家还是要注意保暖。